就好了，那个不是加起来好不好？那个是密码，我刚打那一串是密码，那不是加起来的。我靠！这考验硕哥的智慧跟闪避功能。然后玩这个模式啊，重点是什么？重点是千万不能走捷径啊！我是突破锚点了、啊。虽然我是这样讲啊，但这里没人还是要走下啦。哇！我觉得我的 SR 被霸凌了。好，你们走里面，对对对。哎、欸，我靠腰，刚好挡到我的急抽点，这个挡的不错。不过你这样子挡也来不及了，谢谢。怎么大家对我这么好？哎呦哎呦哎呦，还有人帮我杀人呢、欸。哎，没有人哎、欸，大家怎么那么呆啊？去吃墙。哎呦，感谢你这个推挤。哎，我一下走捷径，一下不走，这是不是智慧的象征？哎哎哎哎。嗯，哎呦哎呦，差点没有把零分。我要结束这场闹剧了，兄弟们。哎，还有50秒，是不是有点久啊？好了好了，我就在这里。哎，等一下等一下。好，让你们笑，让你们笑。我跟你讲啊，我跟你讲，哎，有话好好说，有话好好说。我最后10秒压线，好不好？我最后10秒我就来动。等等等等等等，我要最后10秒冲线。走开！没有人阻止让我冲线的、啊。跟跟跟跟跟跟跟，关键只有一个，冲啊！成功！吓死我了！只有一条路被硕哥看到了，压线两，我来当一下阻挡者。那我这台车应该是到不了吧？我觉得，所以我第一个策略是往后跑。有有。先停在这两步，没错。哎、欸，一人一边，一人一边。我比较塔，你看我在，哦，我停侧边啦，我比较大牌啦。来了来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啊，已经过了，已经过了，我要赶回去挡了。可以可以可以，哈哈哈！我帮你撞正了、啊。啊，你要先过我这一关哦。超肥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这我根本就这么水，哈哈哈哈哈！让你开了吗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不要拉过去，跑这去，碎了！
我这还是真的超门神。哎、欸！哎、欸、哥，你怎么让他过去了？哎、欸，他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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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没气，没招！哇，我被抓过来了！我跟你讲，小鱼，你到这边还有一台哦。我看到，我直接定在这里。啊，他飞过来又被我撞下去。这可不可以卡在上面了？啊，你们让他过，你们让他过。放他一条路，快点！放他到不了。嘿，我靠！我靠 ！Impossible！ 怎么可能？他现在很紧张哦。有我在。喂靠！我被这个家伙撞到，我来帮你啦！我这个是铜墙铁壁的防守。耶！我们阻挡成功了，太神了，太神了！哇，笑翻！好金速赛我根本就是破坏狂吗？坦克来了，我好难拖，他气也太少了吧！哇，被嗨到！不过他缺点就是挡不到那个，不好，就是很容易被波及啊！他太肥了。过一个，过一个。哇，追不到！坦克有点难。还有什么？哇！恐龙？恐龙不是已经过时了吗？改起来吗？好，我拿帮我的宝泥店救急宝泥好了，那现在只是一个完全体的宝泥。我靠，有，不知道。不，宝林，好不容易让你上船，你又给我断线了。
哎，我真的觉得我的电脑们从来没有一场不断线的。应该说这个账号，我真的觉得这什么办法是这个账号明明就是新。